自从公开关系向佐郭碧婷这对高甜 CP 的狗粮就没停过。8月3号向佐和郭碧婷合体现身青岛出席活动，向佐身穿 V 字开到肚脐的西装，并搭配了黑色丝巾，郭碧婷则身穿吊带背心打工装长裤，梳高马尾造型清爽不失酷感。现场向佐郭碧婷还互相涂抹唇膏，甜蜜满分。二人更是首次曝光婚期，表示今年四季度将会举办婚礼，粉丝表示期待二人的婚礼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